Hello， 同学们，你们好。今天老师要让你们认识野生动物。野生动物，同学们，你们准备好了吗？那我们现在就开始吧。同学们，你们猜一猜，这是什么动物？狮子，狮子，这是狮子。同学们，你们猜一猜，这是什么动物？长颈鹿，长颈鹿，这是长颈鹿。同学们，你们猜一猜，这是什么动物？斑马，斑马，这是斑马。同学们，你们猜一猜，这是什么动物？河马，河马，这是河马。同学们，你们猜一猜，这是什么动物？大象，大象，这是大象。同学们，你们猜一猜，这是什么动物？老虎，老虎，这是老虎。同学们，你们猜一猜，这是什么动物？猴子，猴子，这是猴子。同学们，你们猜一猜，这是什么动物？蛇，蛇，这是蛇。同学们，猜一猜，这是什么动物？
鸵鸟，鸵鸟。这是鸵鸟。同学们，现在我们一起来复习。狮子，狮子。长颈鹿，长颈鹿。斑马，斑马。河马，河马。大象，大象。老虎，老虎。猴子，猴子。蛇，蛇。鸵鸟，鸵鸟。同学们，你们真棒！那我们下次见喽，拜拜。